娱乐圈被封为绿帽王的五大男星，最后一位最绿。一、陈羽凡。昨日据全明星探爆料，白百合被拍到在泰国密会猛男，被爆出轨。二、王宝强。王宝强称得上是娱乐圈绝顶好男人，不金屋藏娇，不设小金库，对家庭对老婆无比忠诚，把挣来钱都交给老婆，连所有房产证名字写的都是老婆及岳父岳母，结果被马蓉戴了无数顶大绿帽子，还转移了所有财产。三、凌潇肃。据媒体人据春雷爆料，姚晨和凌潇肃两人离婚真正原因是姚晨出轨，曾在婚内出轨四次。四、谢霆锋。2009年陈冠希艳照门曝发，张柏芝是女主角之一，谢霆锋因此被网友封为绿帽王。五、钟镇涛。前妻张小慧可是出了名的败家女绿茶婊，再好再贵的衣服只穿一次就不穿了。在和钟镇涛婚姻存续期间，不仅败光了他的所有财产，还给他戴了无数顶大绿帽子。